同学们，化学反应当中经常伴随能量的变化，这种能量的变化常以热能的形式表现出来，所以我们把化学反应分为是放热反应和吸热反应。我们来复习一下什么是放热反应。放热反应呢，指的是反应物的总能量高于生成物的总能量。哪些反应属于放热反应呢？比如说酸加碱生成盐加水的中和反应，再比如说燃烧反应，还有金属与酸的反应。我们所熟悉的放热反应呢，还有生石灰和水变成了熟石灰的反应，也就是氧化钙和水生成氢氧化钙的反应。大多数的化合反应都是放热反应，还有用于野外焊接钢轨的铝热反应是放热反应。那又有哪些反应是吸热反应呢？吸热反应指的是生成物的总能量高于反应物的总能量，包括了碳和二氧化碳的反应。碳和二氧化碳可以在高温条件下生成一氧化碳，还有碳和水蒸气的反应。碳和水蒸气在高温条件下可以生成水煤气，主要成分呢是一氧化碳和氢气。还有氢氧化钡和氯化铵的反应，我们可以扩展到铵盐和碱的反应。大多数的分解反应，比如说煅烧石灰时，碳酸钙在高温条件下的分解。我们再看一下反应过程当中的能量示意图。我们看图一呢，是反应物的能量低于生成物的能量，这个反应呢表达的是吸热反应。我们再看图二，图二呢是反应物的能量高于生成物的能量，这个图表达的是放热反应的能量示意图。下面呢，我们再来复习一下反应热。什么是反应热？反应热指的是反应过程中放出或吸收的热量。测量反应热有专用的仪器，也就是量热计。反应热的符号我们表示为 ΔH。反应热的单位呢是千焦每摩。反应热产生的原因是什么呢？我们从化学反应的实质进行分析。化学反应的实质是旧的化学键断裂，而新的化学键又生成的过程。旧键断裂需要吸热，而新键生成需要放热。当旧键断裂吸的热大于新键生成时放的热时，该反应体现为吸热反应。而当旧键断裂吸的热小于新键生成时放的热时，该反应又体现为放热反应。我们再看一下这样的例子：氢气和氯气生成氯化氢的反应。氢气和氯气可以化合成为氯化氢。我们取1摩的氢气、1摩的氯气发生反应，可以生成2摩的氯化氢。在反应过程当中，旧的化学键断裂，断裂旧键指的是氢分子中的氢氢键断裂，氯分子中的氯氯键断裂，而新键生成指的是氯化氢中的氢氯键生成。我们看一下，1摩尔的氢氢键断裂需要吸收436千焦的热量，而1摩尔的氯氯键断裂需要吸收243千焦的热量。生成1摩尔的氯氢键放出431千焦的热量，所以1摩尔的氢气和1摩尔的氯气生成2摩尔的氯化氢时，放出的总的能量是431千焦乘以2，减去436千焦加243千焦，最终呢等于183千焦的热量。我们再看一下反应热的表示。反应热可以用 ΔH 来表示。ΔH 呢有正负值之分。我们看一下，当反应为吸热反应时， ΔH 大于0，取正值；而当反应是放热反应时， ΔH 小于0，取负值。下面呢，我们来复习一下热化学方程式的书写。书写热化学方程式和普通方程式是有区别的。第一，
在书写热化学方程式的过程当中，我们要对每种物质标出它的状态，比如说标出固态、液态、气态和溶液状态。用 S 代表的是固态， L 代表的是液态， G 代表的是气态， AQ 代表的是溶液。第二，反应热与测量条件，也就是温度和压强是有关系的。当不注明温度压强时，我们指的就是在25度一标准大气压，也就是101千帕下测定的。热化学方程式一般不必注明向上或者向下箭头，因为向上箭头的气体我们已经用 G 来表示了，向下箭头的沉淀我们已经用 S 固体来表示了。第三， ΔH 只能写在方程式的最右边，而且呢要用分号来隔开。如果是放热反应， ΔH 是负值；如果是吸热反应， ΔH 是正值。ΔH 呢一定要表示出单位是千焦每摩。第四，在热化学方程式中，方程式的每种物质前的化学计量数可以不是整数，而是分数，因为这个计量数呢可以表示物质的量。比如说氢气和氯气生成氯化氢气体，我们可以表示为氢气和氯气生成2摩的氯化氢气体，这个时候 ΔH 等于负的184.6千焦每摩。而如果写成了1/2摩的氢气、1/2摩的氯气生成1摩的氯化氢气体时，反应热 ΔH 应该等于负的92.3千焦每摩。也就是说 ΔH 和前面的各物质的化学计量数是成正比的，是相对应的。我们再看正逆反应的反应热，热效应的数值是相等的，但是符号相反。比如说氢气和氧气生成液态的水， ΔH 等于负的285.8千焦每摩。而它的逆反应，液态的水生成氢气和1/2摩的氧气，对应的 ΔH 呢则等于正的285.8千焦每摩。我们再看这样一道例题，由氢气和氧气反应生成1摩的水蒸气，放热是241.8千焦，写出该反应的热化学方程式。我们来看一下，生成1摩的水蒸气需要的氢气是1摩尔，氧气呢是1/2摩尔。我们可以直接写出1摩尔的氢气、1/2摩尔的氧气，要标明氢气和氧气的状态为气态。生成1摩尔的水是水蒸气，要标明状态为气态。这个时候放热241.8千焦，因此 ΔH 等于241.8千焦每摩。因为是放热反应，所以 ΔH 的符号为负号。我们再看这样一道题，298K 也就是25摄氏度，101千帕也就是一标准大气压时，合成氨反应的热化学方程式，氮气、氢气生成氨气，给出的系数为1摩尔的氮气、3摩尔的氢气生成2摩尔的氨气， ΔH 等于负的92.38千焦每摩。该温度下取1摩尔氮气和3摩尔氢气放在一密闭容器中，在催化剂存在的条件下进行反应，我们测出放出的能量总是小于92.38千焦每摩，这是为什么？我们看一下合成氨的反应呢是一个可逆反应。这个热化学方程式它的含义指的是1摩尔的氮气和3摩尔的氢气完全反应，反应进行到底，生成2摩尔氨气，放热92.38千焦。但是由于该反应是可逆的，所以在密闭容器中进行该反应，最终达到的是化学平衡状态。
1摩尔氮气和3摩尔氢气不可能完全生成2摩尔的氨气，所以放出的能量总是小于92.38千焦。好，下面呢，我们再看这样一个表格，我们来对比一下热化学方程式和一般的化学方程式。我们举2个例子，都是氢气和氧气生成水。热化学方程式需要标明反应物的和生成物的状态，而普通方程式不需要。热化学方程式需要标注德尔塔 H 它的数值以及符号单位，普通方程式不需要。热化学方程式它的计量数表示的是物质的量，而不再表示分子个数，因此可以是分数或者小数。而普通的方程式，它的化学计量数必须得是整数。好，通过这节课呢，同学们要清楚，书写热化学方程式经常出现的问题有：没有标明物质的状态，化学计量数值和德尔塔 H 也就是反应热的数值不相匹配，还有德尔塔 H 的单位和正负号出现问题等。希望同学们通过这节课，对于反应热它的概念和热化学方程式的书写得到更加的巩固。